很多人反映不知道怎么用 GPT 智能助手。今天做个教程，如果第一次打开提示词要密码，关闭再重新打开助手初始化环境。接下来教下大家如何预设训练自己常用预设面具工具。我们点开查看全部，就可以进行新建预设面具。这里训练预设面具非常简单，只需要我们把提前准备好训练词填入，接着我们设置下预设面具的名称和图标，选择我们方便区分的就行。设置完，关闭即可在面具列表看到我们预设好的工具。我们点击对话就可以进行使用了。这里我预设的是一个角色生成器，我们只需提供一个角色名设定，就可以获得这个角色外形和细节的设定，方便我们制作分镜固定角色。比如我们现在设定这个保镖角色，生成出来后，我们精简下细节，用翻译软件进行翻译成英文提示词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将角色放到我们角色标签中进行使用了。这里我演示只是一种使用方法，我们可以根据需求自己调整。比如我再设置一个改写小说文案的面具给大家看看，面具其他设置，如果大家需要可以修改，我这里默认不做修改。这里我们点击对话就可以使用刚刚预设的改写助手工具。我找一篇小说给大家看一下，可以在不破坏小说原来内容情况做改写。我们看改写出来了，如果不满意的话，可以点击重复刷新，让它重写，直到软件输出的小说文案符合我们预期即可。这就是改写助手。给大家再演示一个小说润笔助手，可以帮我们丰满小说文案内容。还是一样的方式预设 GPT 的面具预设的功能。这里我们还是点击对话，然后复制我们之前的小说文案。我们可以看看，经过润笔之后效果，小说文案内容变得更加丰满了。最后给大家演示一个小说推广关键字生成助手，每次想都头疼。我们用软件来生成，速度快还省事。一样的预设过程，点击对话，然后在对话框填入我们小说内容或者原名称，它就会生成。AI 会快速帮我想10个出来，省事省力，还省脑子。不满意多生成几次。对于 GPT 的训练，我也只是演示几种常见方法，不是最好的。各位大神说不定有自己想法，也可以做出不同的效果的。通过对 GPT 面具的设定，我们也摸索出 GPT 基本使用方法。然后我们再看看软件 GPT 训练，里面预设也是同理。软件分别内这2个训练词，一个是把文案转换成分镜画面场景词，一个是把生成的分镜场景词转换成绘画正向提示词。大家可以根据自己需求或者想法去做添加、调整、修改，也可以用系统预设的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到这里，请一键3连支持 UP 软件在视频简介中。